打喷嚏、打嗝、咳嗽，这个韩文怎么说？打喷嚏，재채기하다。에취，这个我们说재채기하다。第二个打嗝，一个是这样，딸꾹질하다，딸꾹질하다，不是我们消化不好或什么的会会有一个出这个声音吗？我们是 트림을 하다，트림하다。但是中文的话，我发现就是打嗝。我们韩国不一样哦，一个是什么？就是딸꾹질하다，一个是트림을 하다，트림하다。所以딸꾹질跟 트림两个都是中文的话打嗝。还有一个咳嗽，大家应该知道，기침하다，因为最近老师一直都在咳嗽，所以기침하다，기침하다。所以재채기를 하다，딸꾹질을 하다，트림을 하다，기침을 하다。